前面几集我们已经做了很多厉害的东西，用 GIS 清洗资料，用 AI 分析数据，生成 Google Docs 报告，甚至自动寄出 email。但如果这些功能只有你自己会用，它就只是一组脚本；如果同事也能轻松使用，它才会变成真正的团队工具。所以今天这集，我们要把前面学到的 GIS 脚本整理成 Google Sheets 里的自定工具列。想象一下，同事打开试算表，不需要进 AppScript 编辑器，不需要知道函数名称，也不用碰程式码。他只要在上方选单点我的工具，再点一键清洗资料，生成 AI 分析报告，发送月报，系统就会把流程跑完。这集的目标很简单，把自动化从工程师模式包装成一般人也敢按的按钮。为什么要做自定选单？因为 GIS 最大的推广障碍，通常不是程式写不出来，而是使用门槛太高。你写了一个好用的函式，叫做 Clean Data， 可是同事要使用它，必须打开 AppScript， 找到函式下拉选单，选 Clean Data， 再按执行。第一次还会跳授权画面。对非技术同事来说，光看到编辑器就想关掉了。但如果同一个功能变成 Google Sheets 上方的选单，感觉就完全不同。使用者看到的是一键清洗资料，不是 Clean Data， 看到的是生成 AI 分析报告，不是 Generate Report。这就是界面设计的价值，把背后复杂的逻辑变成前台清楚的操作。而且自定选单可以把流程标准化。以前每个人用自己的方法整理资料，栏位名称、日期格式、报表样式都不一样。现在你把流程包成工具列，大家照同一套按钮跑，输出自然会一致。今天不是只学一段语法，而是在学怎么把自动化交付给团队。建立 Google Sheets 自定选单，核心是 onOpen 这个特殊函式。onOpen 的意思是，每次试算表被打开时， GIS 会自动执行这个函式。所以我们可以在 onOpen 里面把自己的选单加到 Google Sheets 上方。基本结构是这样，先写 function onOpen， 里面用 Spreadsheet Applique UI 取的是算表界面。接着写 UI Create Menu， 选单名称可以叫我的工具。再接 Add Item。第一个参数是画面上看到的文字，第二个参数是要执行的函式名称。例如 Add Item 一键清洗资料，对应 Clean Data。Add Item 生成 AI 分析报告，对应 Generate Report。中间也可以加 As Separator， 让选单有分隔线，看起来比较整齐。最后一定要接 Add UI。存档后回到 Google Sheets 重新整理，你就会看到上方多出一个我的工具选单。语法不难，但效果很大。它让使用者不用碰程式码，就能使用你做好的自动化。接下来把前几集的功能整合进选单。第一个按钮叫一键清洗资料，它背后呼叫 Clean Data 函式，依序做格式标准化，空白值处理，去重复。使用者不用知道资料清洗分几步，只要按一个按钮。第二个按钮叫生成 AI 分析报告，它背后呼叫 Generate Report 函式，先计算摘要指标，再呼叫 OpenAI API， 接着把 AI 的分析写进 Google Docs， 最后把报告连结记录回 Sheets。第三个按钮叫发送月报 email， 它背后呼叫 Send Monthly Report 函式，把最新一份报告连结寄给指定收件人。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小设计，每个按钮执行前，先跳出确认对话框。例如用 UI 显示，确定要执行一键清洗资料吗？按钮选 Yes 和 No。如果使用者按的不是 Yes， 就直接 Return， 不执行后面的程式。这可以防止误触，尤其是寄信、删除重复资料、产生正式报告这类动作，最好都先确认一次。另外，按钮名称要写得像人话，不要叫 Run Process、Send Mail、Main Function。对使用者来说，产生本月报告比 Generate Report 更清楚，寄送给主管比 Send Email 更安心。工具列不是给程式看的，是给人用的。下一个加分设计是进度通知。很多 GIS 脚本不是1秒完成，尤其是资料很多，或是要呼叫 API 的时候。使用者按下按钮后，如果画面10几秒没有反应，他很容易以为系统当掉，然后开始乱按。
解法是用 Spreadsheet app.get active spreadsheet.toast。toast 会在 Google Sheets 右下角跳出小通知泡泡。你可以在每个关键步骤前加提示，例如开始时显示正在清洗资料格式，呼叫 AI 前显示正在产生分析洞察，建立报告时显示正在生成 Google Docs 报告，完成后显示报告生成完成。这些通知不会改变功能本身，但会让使用者知道系统正在工作。好的自动化工具不只是能跑，还要让人知道它跑到哪一步。如果你的工具需要使用者输入参数，只靠选单就不够了。这时候可以加入侧边栏，比如产生报告前要填报告月份、收件人 email、报告标题，或者选择要分析哪个工作表。如果这些都写死在程式里，维护会很麻烦。GAS 可以用 HTML Service 建立一个简单的 HTML 界面，再用 Show Sidebar 显示在 Google Sheets 右侧。你可以把侧边栏想成内嵌在 Sheets 里的小表单，上面有输入框、下拉选单和执行按钮。使用者填完之后按产生报告，再把参数送回 GAS 函式处理。刚开始不用做太复杂，先做自定选单，等流程稳定后，再把需要参数的功能升级成侧边栏。工具列做好后，下一个问题是怎么分享给团队。第一种方式是直接分享这份 Google Sheets， 团队成员打开同一份表格，就能看到同一个自定选单。这适合大家共同编辑同一份资料。但如果每个人都要处理自己的资料，就比较适合第二种方式，做成模板。你把这份 Sheets 设计成标准模板，里面包含 GS 脚本、栏位格式、自定选单和必要说明。团队成员要使用时，只要点档案，再点制作副本。副本里通常也会保留 App Script 脚本和自定选单，这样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工作空间，不会互相干扰，但流程和工具保持一致。如果未来有很多份 Sheets 都要共用同一套程式，再考虑把核心函式整理成 App Script Library， 少量使用先用模板，多份表格共用再考虑 Library。来看一个案例。Vicky 管理一个连锁品牌的5个门市，每周一他都要收个门市店长交来的销售报表。以前每个店长都有自己的习惯，有的人日期写斜线，有的人写 dash， 有的人商品分类用简称，有的人用全名。Vicky 每周都要花4个小时整理格式，合并资料，产生周报。后来他做了一份 Google Sheets 模板，上面有一个门市工具选单。店长只要填好本周销售数字，点提交本周报表，背后的 GAS 就会自动检查栏位，统一格式，标记问题资料，最后把整理好的资料送到 Vicky 的主表格。店长不需要知道 GAS 是什么，也不用学程式，他们只知道填完表，按提交。结果 Vicky 每周报表整合时间从4小时缩短到30分钟，而且因为每个门市都用同一个模板，资料品质也稳定很多。这就是自定工具列的真正价值，让自动化变成团队可以日常使用的工作流程。今天我们完成第7章的最后一块拼图。前面几集我们做了资料清洗、AI 深度分析、自动生成报告、自动寄送。这一集我们把这些脚本包装成 Google Sheets 里的自定工具列，让一般使用者也能用。你可以记住这个顺序，先把流程做出来，再把流程包成按钮，最后把按钮做成团队模板。第7章到这里正式完成。下一章我们会进入更完整的企业及应用实战，像是数据仪表板、查询系统、排班打卡流程，都是可以直接放进工作场景的专案。如果你想把 AI 和自动化真正变成职场战斗力，下一章会很硬，也会很实用。订阅开通知，我们第8章见。